主禱文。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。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今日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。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。因為國度、權柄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阿們。如果你喜歡我哋嘅頻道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出去，俾更多嘅朋友認識我哋啊！多謝觀看。